奥斯特呢，在当时是轰动出名的人，他也发现了铝元素。法拉第就是因为他的发现，才想到说是不是要来个磁生电。有一些教科书会说，奥斯特发现电生磁是偶然发现，但在一些文献上，他在1806年就开始研究磁电关系。安培的右手定则决定了电流的方向与磁场方向的关系，同时也决定了 N 极跟 S 极的位置。安培是第一个把电线卷起来研究电与磁关系的人。电机都有绕组，而右手定则是绕组的基本定理。后来的弗莱明右手定则更称为电机定则。电池这边是正极，从这边绕过来到负极，所以按照安培右手定则的话，这边是 N 极，这边是 S 极。这边 N， 这边 S 极。如果加上铁芯的话，它的磁极会更强。是 S 极，这边是 N 极。这是交流马达的定制。一样，它的绕线是这样子，所以它的磁极就像这样，有没有 ？N 跟 S 极一直在变换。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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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里。斯特金根据安培的螺旋线圈，发明了电磁铁。现代的发电机大多用电磁铁来发电的比较多。斯特金的电磁铁，V 等于 IR 欧姆的这个公式，让电在电路中可以受到控制跟调节。要带出这个公式，实验上并不简单。法拉第，交流电之父，为了发现交流电，他的实验做了好几年。他当时就很想知道磁是什么，跟光一样吗？这是法拉第当时实验用的感应线圈，他用布把铜线包起来，像现在的漆包线一样。那因为当时只有直流电的电池，就是图中的1、2是开关，3是罗盘或指南针，只有2在开或关那一刹那，3的指针才会动。这个图有 A 电感跟 B 电感，
电感就是电抗器，它电来不给来，去不给去，这是质感现象。变压器是互感原理，透过铁芯传递磁力，磁再透过线圈转化成电。这是伏打电堆，最早的电池。19世纪发电机应用之前都是用这种电池。这是一种锌铜电池，丹尼尔电池，锌为负极，铜为正极，电解液是硫酸锌与硫酸铜。赫兹的实验可以量出波长，并导出频率。医学的超音波检查，也就是 V 超，乃是出自于他的家族后代。他的实验还可以算出波数。特斯拉是交流马达的发明人之一，是第一个把交流马达实体化，并且申请专利的科学家。这是特斯拉线圈 LC 震荡电路。特斯拉线圈，它这个初级只有2圈比较粗的电线，然后次级就是这一卷很细的线，但是绕了无数的圈。这里有一条线可以伸出来，然后打开，然后这个是20瓦的灯管，2尺的荧光灯管，靠近它就会亮，它会感应。这是会点火的。这是特斯拉申请专利的3相6线发电机，2相4线电动机。这是特斯拉申请专利的2相电动机。当时没有电容器，所以要用手拨动才能启动，而且转子周围的磁场会波动40%。而多部的3相电动机自带旋转磁场，不用电容器也能自行启动，波动也降为15%。变压器是交流系统中很重要的元件。斯坦雷他本来就是在研发变压器的，他曾在西屋工作过，后来也在 GE， 也就是通用公司工作，都是做变压器。Stanley 的第一台商用变压器，这一台也是 Stanley 的商用变压器。多布罗沃尔斯基对于现代的交流系统是很重要的人物。学电的人都知道星阶和角阶。现在用的3相变压器跟3相发电机，还有属龙式感应电动机，都是出自于它的设计。
3相3线的发电机，3相3线属溶式电机，3相铰接，还有锌接的变压器。这是当时 AEG 公司的3相变压器，属溶式转子。这是交流电机的属溶式转子，转起来的时候会像属溶式。它这边里面埋有铜条，然后这两边是短路环。如果没有这些铝条或是铜条的话，这个小电机应该都是铝条了。然后定子的磁场进来的时候，就是感应的时候，这边会形成一些涡流。如果这是整块都是铁的话，它会有涡流，就产生涡流，会反抗那个磁场。它们是叫做涡损，所以有这个的话，就会大大的降低涡损。AEG 公司的3相3线传输系统，它这个是没有接中心线出来，也就是传输线没有中心线，然后直接接地。要用中心线的时候，直接从地壳拉出来而已。也就是说，用地壳当回路。先看一下火线在哪里，打到交流电的档。如果没有验电笔，用这种3用电表，也可以测量火线在哪里。红标笔，火线有11.4V， 地线没有。如果用黑标笔，火线有6.6V， 地线没有。这是铁皮屋的螺丝，117。当时美国的 GE 还有西屋采用的是特斯拉的60赫兹，德国 AEG 是用多布罗夫尔斯基的50赫兹。比较特殊的是，日本用100伏特的家庭用电，西边的日本用60赫兹，东边的日本用50赫兹。这可能是当时的政治因素引起的。50赫兹跟60赫兹没办法并网，无法互相支援。这是全世界的电压频率分布图。这边要注意一下，发电机组发电出来之后，必须要靠变压器升压到345 kV， 要先经过变压器才能升压到那么高的电压。左边是3类型的发电厂发出来的电，最高的是345K。还有161K， 还有69K， 它整个
是一个连接的电网，不一定是南电北送哦，也有可能是北电南送。这是家庭用电220伏特跟110伏特，多半是从11K 变下来的。大楼的话，可能是由22K 变下来的。单向的220跟110伏特，用一个变压筒就可以了。中性线是挂在下层，下层最上面的那一条，2个筒就可以实现3向220V 的变压。根据法拉第定律，1. 导线必须闭合，杂数越多，生电越多。2. 静止的磁场无法生电。3. 运动的磁场才能生电。磁越强，电越多。第4，要连续生电，磁场必须要连续运动。5. 最佳的连续运动就是旋转运动。6. 最佳的连续生电就是转磁。现在主流的发电机组都是以转磁为主。一组闭合的发电线圈与传输线称之为单向，3组闭合的发电线圈与传输线就称之为3向。目前都是用3向来发电，效率较高。3向的3个正弦波在任一个时间点，理论上电压为0，所以可星接或角接。这是有3组发电回路的发电机，也就是3向发电机。这个是星接，有中性线。因为磁铁是做旋转运动 ，X 轴可以当作是角度，也可以当作是时间轴。每向正弦波相隔120度，在 X 轴上任意点的电压和为0。前提是3向负荷要相等，但在实际应用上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说，中性线必须接地，由大地来吸收短路的电流。最早的3向交流发电传输系统，第一个是在多部的领导下 ，AEG 和他的工程师团队在1891年就建造了第一条3向输电线路，全长175公里，220 kW 的输出，然后电压是25 kV。5年后的1896年底，第一条美国的电力线落成，由特斯拉跟西屋公司建造，全长35公里，也是一个3向系统。这时候特斯拉学会了应用多部的设计，但是变压器是用3个单独的单向变压器。这种直流传输系统仍是用交流发电机，只有交流电才可透过变压器升至高压。换流站整流后，可在峰值传输。收电端还需换流站逆变为交流电并网。只要技术成熟，变压变频调节速度快，进入电子技术传输时代。
未来在能源地区发电，全球共享电力不是梦想。早期的发电方式都是用水力发电，事实上，水力也是一种热能的转换。核能跟火力发电都是直接用热能发电。太阳能发电似乎就是 LED 的逆转换。还有更多的科学家对科技做出贡献。到了现代，发电人跟用电人最怕的就是停电。